5号台风上岛真的有可能来临哦！影片开始前，欢迎订阅、打开小铃铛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主持人看气象看最新啊。最近天气非常炎热，加上对流相当旺盛，因此产生台风的几率相当高啊。我们从预测上面可以看见，在菲律宾东方海面还有南海地区，这里的对流相当旺盛，有可能在这里产生台风状态啊。首先，我们来看预期系统认为，在南海会产生5号台风桑达，持续向东北方向前进，然后在越南消失啊。不过 GFS 会在菲律宾东方海面升起一个气压，然后形成台风，直接慢慢转向巴士海峡，甚至到香港、广东附近登陆啊。是不是会这样子呢？我们来看详细的走势啊。首先打开地图，我们看预期系统认为它会从南海地区慢慢升起一个低压，慢慢走向南沙附近，在这里吸收能量之后，渐渐来到东沙，这里产生5号台风桑达，但是它威力没有很大，逐渐慢慢转向越南去啊，就在这里慢慢消失啊。但是另外一家系统预测就不太一样啊，它会从菲律宾东海面升起一个低压，慢慢转向东北方向，然后来到菲律宾海，再形成5号台风桑达，持续向西北方向移动，穿过巴士海峡，最后来到香港广东登陆啊。这条路径产生过来，是因为在印度洋有一个气压产生，造成了藤原效应一直两个系统都持续向西北方向移动啊。但是DFA 预测它在行进当中来到菲律宾的时候行进当中虽然是往西北方向，但是它会分裂成另外一个低气压，慢慢向东北方向进来。这些分离出来的气流还会持续向东北方向前进来，另外形成6号台风吹势的可能性也有啊。是不是这样子呢？请继续收看主持人去看一下气象看最新了，拜拜。